I'll be your destination. Tell me your favorite song. Make me your next location. Darling, what you waiting for? I'll take you around the world to show you how I feel about you. Vegas, or we could fly to Rome. 哎，我有等你。笑死！今天的 dress code 是紫色的衣服，刚才穿错哦。对，我刚才穿了白色，我想说，哎，他们怎么穿紫色？我想说，原来今天穿紫色。我们现在要去民宿放行李。哎，看镜头好难然后邓云真饿到肚子痛，然后他买了巧克力吐司。是胃痛。好，我也是胃痛。拜托。下一站要去环赛车喽。好像好吵哦。我们是那个国小中央餐厨的打菜啊嘛。请问要几份？超级恐怖，超好玩！我撞出去，有人救我，每次都来。他直接冲出去，然后他就停住，然后我就差点撞到他，我超害怕。他一开出去，然后就冲出去，然后我直接笑，一直大笑。我在那边撞到，那边直接呜，他直接开到草坪。我差一点开到草坪，我就这样呜，然后就完，超好笑。赛车场变练车场。好好笑！我们是来这一家赛车行，元素赛车场。怪过缘分太仓促吗？我们当时不懂珍惜吗？那些时光真的回不去了。你在没有我第二站，士兵。我数着8小时时差，忘了自己孤单多久了。连一座城市的天气都关心，还怎么让自己放？这边禁止内用，在外面吃，在外面吃。好吃好吃。那个芋头，曝光大曝光。Hello，OK，芋头超多，超好吃，推推。那芋头超绵密。超好吃，它下面真的叫甘蔗冰，有甘蔗味吗？其实我也不知道甘蔗味是什么。很好吃，芋头很绵密，很浓，超绵。然后甘蔗冰有点甜。他们是芋头加花豆，我们是芋头加仙草。豆是大豆，对啊，大红豆。我们这组就坐在那边超悠哉的人吃。我们超安静，他们两个不知道在吵什么，他们超级吵，只要有林婉萱的组合都很吵。因为酒池还吵，感觉，而且你看他整个汤匙泡在里面。不是有口水病吗？我怕讲到口水病。他没有口水病了，我们帮他消除了。下一站要去山姆咖啡厅。
除了我，没有人会相信吧。每一次想起你，多想你能山姆咖啡厅，低消50块。真的？我刚才跟你讲，低消，不对，是讲话了，门票50块，然后可以折抵抵消。要折抵消费，折抵消费。门票50块，然后可以抵消费。我数着8小时时差，忘了自己孤单多久了。那这边是门票跟发票。谢谢。帮你盖一下手章。盖手章啊！盖手章。盖手章。哦。几个不受控的孩子。门票。啊？现在是不是有队啊？是的啊，是的哦。你跟160插不上边。号称160，你156，你敢号称160？其实很多人都说不准，你们会不会就是太多？没听到谎报。因为后面都是停车场，很大一个，可以停很多汽车。这个是什么？乳酪什么？金沙乳酪套吐司，另外一个是法式柠檬。法式柠檬。你看这个餐具，超可爱。那不知如何下手。超可爱的餐具。下一站要去拿红宇蛋糕。防晒补起来。没错。在晚风里，我终于遇见你，才明白爱是如此不可思议。浪漫的夏季，我的心在等待你，等你，只要你张开双臂，我就会找你。2个双人床，他也帮我们放行李。蛮好的。干湿分离，赞。现在要去东大门夜市逛逛逛，吃吃吃，好羡慕。 5一楼送的，超可爱。在哪里？你想到我了。这对才是感情，陪你路过彩虹尽的日落，心躺在掌心。每个对视你就轻易打乱我的心跳频率，浪漫的故事就在此刻开花球。我们是点70酱，然后加胡椒粉。如此不可思议，浪漫的夏季，拉丝、维加斯、赌城、培根松蛋、起司蛋饼。这是，请说。凤梨虾球，这个我也不知道。其实我认不出来，那种蜜汁烧肉烤蜜汁鸡，随便啊，好，看起来很好吃。赞。一望无际，诉说着相遇，每一句都有我炽热的爱意。等清凉的雨滴将这天空彻底擦拭干净。买了675块，真的？没错。我们来吃红宇蛋糕，我们是买这个芋泥奶酪。配包这边，它超重的感觉。这个我忘吃过了。超赞，它超级重。
沙鸡。对哦，它这样很精致哎，被我切烂了，但是还是可以看。它这上面的咖啡色，我还以为会有黑糖味道，就它就没有，它都 QQ 的感觉而已。所以我觉得上面那一层去掉的话，下面都很好吃，这层没有很好吃。然后这有布丁，然后蛋糕、芋头，然后它芋头里面还有芋头块，很好吃。